小姐，我们继续喝嘛。沈总，您喝醉了。来嘛。大家这边。哎。男朋友在外头装不认识，是什么体验？你好，请问是尾号1101叫的代驾吗？对，这辆车。好嘞，你们先上车，我收拾好就来。喂，你可别刮花我的车，这车可是你代驾几十年都买不起的。你怎么了？哎，您放心，我会注意的。没事。到了，麻烦给个五星好评。哎，你怎么回事？你看这破车把我车刮的。抱歉抱歉，您看多少钱我赔给您。赔？你赔得起吗你？就你干代驾这点臭钱，你一辈子都还不上。沈总，别以为你多几个钱就可以随便侮辱别人辛苦赚来的钱。做一个臭代驾的钱也是你花的。在你眼里，他可能只是个代驾；在我眼里，他是我男朋友。你怎么会看上这个？那也比某些人狗眼看人低来的强。刮花的地方，我来赔。之前我们谈的合作就不必了。你生气了？因为我瞒着你做代驾的事儿。我生气是因为他那么说你，你都不反抗。多一事不如少一事吗？那你为什么假装不认识我？我这样怕给你丢脸。小娟，我从来都没觉得你给我丢脸，而且也不在意你现在一无所有。我只想做你平淡生活中的日月星辰。好，那说吧，妈在等我们吃年夜饭呢。妈，我们回来了。回来了。哥，陪我吧。快进来，快进来。我们饭做好了，快坐快坐，一起吃饭。来来来，大家一起吃饭。吃饭吃饭吃饭。爱你的人会接受你的。我们好肉麻，大过年的，真的是还在这里秀恩爱。快吃吧，和你度过最煎熬的岁月。我喜欢你，有瓜，做我男朋友吧。抱歉，这位是我女朋友，走吧。那你吃瓜吃出了个男朋友？你等一下。我有喜欢的人了，好吧？技术部那个男生叶磊，你知道吧？他可是我的菜。叶磊，领导找你。是吗？以后还请多多指教。女朋友。用的是炸鸡还是汉堡还是？谁不长眼睛啊？怎么又是你？我来找我的女朋友啊。无聊。等会儿一起下班。没空理你。妈呀，这是什么大型社死现场？我昨天熬夜加班，好累哦，求安慰。我是谁的？快走快走。小磊，你不是技术部的吗？怎么在这？我来找我女朋友树。女朋友啊，这。睡着的时候还挺感动。忙完了，我给你买了吃的，吃完送你回家。今晚一起下班吗？哎，他们怎么会？
老师，这幅画是要送给我的吗？谢老师。老师，我帮你吧。这里的风景还是最好看的。靠近，再靠近一点，深呼吸。这地方挺好的。希望你不要好情绪。是不是你？你神经病吧？黑板那些字和那些话是你弄的吧？是有这些，我早就看得不顺眼了。我，你在干什么呢？给我去办公室。喂，我知道了。这座城市陌生又熟悉，唯独是少个你。谢谢你这段时间的陪伴，我很开心。碰不到无法捕捉的云彩，是我爱而不得患得患失的快乐，太多无可奈何让深情的人难过。听说学校在国外请来的美术老师贼好看。是啊，我听说他之前当画了。是我看错了吗？老师，这画是要送给我吗？可以，画个后面的字。我喜欢你，心在流转，也一直喜欢你。不能进，这里不能继续参加。就一下，不可以，就一下，不可以，就是不可以。这就是这次的目标，王雨辰。这里不可以继续参加。行了，收工了，应该快来了吧？欢迎光临，就一下。你是这家店店主。哇，这也太好看了吧。其实我的梦想是给我的新娘在婚礼上穿一件红色的旗袍，我能带她来试穿一下吗？不好意思啊，这件可是我的传家宝来的，不过我可以帮她量身定制一件包您满意。那太好了，那加个联系方式呗。好啊，这是我未婚妻小绿。这里信号不好，那边有 WiFi 随意用。好，真不巧，尺码都不太合适。陆老板，还是你这件传家宝漂亮。其实只要你和小绿都喜欢，我也不是不能忍痛割爱。老板，开个价吧。那就52万吧，就当是给二位一个好意头。这不是你的梦想吗？我也觉得挺适合。这可是我的传家宝，52万应该不过分吧。我回去想想吧。小绿，走吧。这里信号不好，那边有 WiFi， 随意用。找几个漂亮一点，这次出差一起去。青云酒店5月19号。未婚妻在挑嫁衣，你说的安排这些，5月19号，惊喜一下王雨辰。这次的旗袍都很好看，我很喜欢。那郑老板看了也会喜欢哦。哎呀，那王经理出差去了，没有生日都错过。那夫人可以飞去找他呀，给他一个惊喜。我刚好知道是哪个酒店啊。
哎，你听说了吗？夫人生日那天专门飞去找郑老板，结果啊，发现了不得了的事情。夫人认定是王经理带回了他老公，把王经理开除了还不成，现在闹得满城风雨，王经理就直接撇下他未婚妻跑出国了。最后还让他把旗袍买了，这520,000，这当是他给你的补偿。谢谢。你怎么就不听我的话了？拿人钱财，替人消灾，不客气。你有新的订单，